巴黎协议旨在通过减少化石燃料燃烧产生的二氧化碳气体排放来减缓地球变暖的过程，并降低气候变化带来的负面影响，例如海平面上升、干旱以及更多恶劣天气。川普总统周三表示，他还没有最后决定。他在推特上发文说，他将在接下来的几天内宣布有关巴黎协议的决定。美联社援引一名白宫官员的话说，川普宣布退出协议的时候可能会留些余地。有关美国准备退出巴黎协议的新闻报道已经让美国在欧洲的盟友们感到担忧。不过，欧盟能源专员莫罗斯·塞夫科维奇星期三在布鲁塞尔对媒体说，如果美国退出，欧盟已经准备好承担领头的责任。We have very strong economic case. We have strong support. 我们有强大的经济，有人口坚定的支持，我们一定会走下去。我认为，即使美国政府可能退出协议，美国的经济因素最终会占主导地位。但是，欧洲已经准备好发挥领导作用，我们一定会做到的。如果川普总统选择让美国退出巴黎协议，美国将与叙利亚和尼加拉瓜一道成为仅有的三个没有参与巴黎协议的国家。美国是仅次于中国的全球第二大二氧化碳排放国。如果美国退出，将会给巴黎协议带来沉重打击。而这一协议的关键是各大国是否有意愿减少碳排量。美国之音卫视报道。